你别说就活着你哪里这很低。我们今天给周老板熬点梨汤喝。周老板毕竟和我是一家人嘛，不管我俩吵也好闹也好，我也得关心他的身体了嘛。周荣在后面做的清的，今天由我和宝宝来主持给大家。我也说了，我说不行了，你就挂点水吧。他不挂，对，今天的竞争嘛，我让他吃梨，他不吃，不吃了给他熬梨水。你给我这个干照片吧。哦，这是，你等一会儿喝那个。你给我这个干照片吧。对，好8个。我一次喝8个10个干照片，不行。哎，你不要咽，孩子上这样子，让他直上嘴，不要往下咽，一直在这里让他滑。啊，对，孩子上这样子。呀，干照片可贵了，一小瓶瓶在贵州买的，贵州生产的。不要动，不干，就在上这一喊的，再难喊你也喊的，这就好得快。要不给了你吧？给，装到口袋里，明天再尝哈，尝上2天就没有，明天吃1天，装哈，必须吃。它不是上着疼，它就是干痒咳嗽，就是火嘛，火大，它不喝水，不吃菜，偶尔还不吃饭，那不上火等啥的了。哎，我告诉你们，开上车我们去上班呢，开车路上开3000多公里，他就不喝水，半片也不喝水，他也不喝，半片不知道给他做点水，我们车上也有水，他们不喝嘛。哦，人家晚上当司机都拿个杯子啊，你茶叶也拿的，不喝水嘛。我们这老板好，不喝水我都。你喝这，你看你哪个喝嘛？你哪个明天就好了嘛？你吃。把我累着，所以不喝水。就上着，这不疼就啥了。哎呀，现在说随便个咋了才叫。这活的你哪里这很低。再酒量下好了。红了，你们看，能不能看见了没有？红了没有？红了吧？报仇了！哎呀，你要不你要走呀？对不对？来，再算2下。咋了？过来！红了！疼了，真疼！火太大，真的！我告诉你，他不喝水，妈妈的病人不喝水。你看你装上，明天再喊上2次就喊完了嘛。你看你装上，你看就在。哎，好了嘛，再给来2下吧。我说的给你揪2下，人疼的他把火发出来。好了，再2下。不行了。不行。哎呀，2下就出来，你这早上再吃丈母娘啥都能干，可以当半个医生。哎呀，这都出来了。哇，没事，使劲。呀，不行，出来了。哦，肺，哎，没事，不行，哎，好像灸了就好多了，是吧？妈，不用弄的了，好多了。可以拿烧刮。不要，你就好多，灸了灸嗓子就好多，不用灸后背了，好多了嘛。妈，别闹了，快别闹了。别闹了。我有精油了吗？有精，好像舒服点了。好点了吧？好点就好多了的。真的，感觉出老火就好了嘛。那好多了。爱在每个瞬间，在悄悄的。